聪明人要下笨功夫，这是我最近重读了欧阳修的《漫游翁》之后的一个感受。我们重读语文课本计划已经进行几期了，我最大的一个感觉就是，小的时候死记硬背的那些文章，真的就是要经历岁月时间的这种沉淀，等到大了以后重新回来看，才有那种恍然大悟的共鸣感。欧阳修的《漫游翁》就是这样的，他其实讲了一个特别简单的故事。说欧阳修有一个同事叫陈尧咨，这个人很厉害啊，就他跟他哥都是状元，而且本人是文武双全。文章一开头就说康肃公陈尧咨善于射箭，康肃是那个陈尧咨的谥号，也就是欧阳修这个人很有情商啊，就等人过世了以后再来说这个故事。说康肃公陈尧咨善于射箭，举世无双，他也因为有这样的本领而非常骄傲。曾经有一次呢，他在家里的练习场射箭，有个漫游的老翁刚好经过，看到这一幕就放下担子站在那里。你注意看啊，他在这里用的是逆之，就是斜着眼睛看，就这个表情你知道他肯定不是崇拜了。然后呢，他站在那里就一直看陈尧咨射箭。陈尧咨的这个箭法十箭中了八九支，准确率还算是挺高的了，但漫游翁就站在那儿也不说话，一直看着。陈尧咨就忍不住了，最后就问：“哎，哥们儿，你也懂射箭吗？你看我这箭法还不错吧？”然后这个漫游翁就非常淡定地跟他讲啊，就是无他，但手熟耳，没什么别的本事，无非就是手法熟练罢了。陈尧咨一听就很不开心了，就说：“你凭什么敢轻视我的本领？”然后漫游翁说：“凭我倒油的本事啊。”于是呢，他就拿了一个葫芦放在地上，用一枚铜钱盖在葫芦口上，然后拿了把勺子，慢慢的把油倒进葫芦里。哎，油从铜钱的那个口里倒进去，钱币却不沾油，准不准？是不是跟射箭的道理一样？然后漫游翁就说：“我亦无他，唯手熟耳。”我也没有别的本事，手法熟练罢了。陈尧咨见状大笑，然后就把他送走了。以前在这个故事里面，我们最记得的就是那句无他，唯手熟耳。然后老师就教我们说，这篇文章告诉我们一个道理，就是要刻苦练习，熟能生巧。然后长大之后也有很多的文章在跟我们讲什么一万小时定律，就你要努力刻苦精进，一定能够练出来的。道理其实特别的简单，但是做起来很难啊。你想，人性都是懒的，如果我能够做一些简单的事情，为什么非得要去挑战那些困难的事儿？所以我们人往往都想当聪明人，而聪明人最擅长做的一件事情就是走捷径。其实这些年做互联网啊，经常会听到有人跟我讲一句话，就是你这样做太慢了，要快一点。不只是创业，你想我们工作生活包括学习考试，但凡我们置身于一个竞赛场里的时候，就好像大家一起跑步，预备开始，然后很多人不断超过你，甚至有的时候他快到你连他的背影都不一定看得见了。你想这个时候我们怎么可能不慌啊？我们肯定会不断的在心里面催促自己，快一点，再快一点。上天给了我们人类一个聪明的大脑，于是我们就会开始想尽各种各样的办法，走捷径是不是可以弯道超车？然后我们的大脑就会开始不断的盘算、分析、归纳、总结。你看到现在市面上有很多文章啊，在教我们说，学会这几招，你也能怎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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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样。你想啊，如果假设这篇文章跟你讲的是，努力刻苦练习十年，你也能怎么怎么怎么样，你愿意点进去看吗？你肯定会觉得说，这不是废话吗？虽然是废话，但是无比正确。我记得我们2014年的时候做了一档短视频，叫《艺术很难吗》。那个时候我去拜访了著名作家、画家刘墉老师。刘老师当年在中国台湾是非常有名的记者，而且还拿过金钟奖。他那个时候的处世励志散文可以说是风靡两岸三地。我小时候就买了50几本他的书。而且他还是功力非常深厚的画家。那次我到他的工作室里面去，就看到了厚厚的手稿，我就看他画荷花，不仅要到自然界里面去写生，就顶着那些大太阳风吹雨打的在自然界里写生，
不仅如此，他还得在家里养，然后细微的观察一张一张的手稿画。我印象很深，他当时跟我讲了一句话，我一直记到现在。他说，聪明人要下笨功夫。我记得曾国藩在他的家书里面用写书法来类比做事情，他说，不要想着能迅速出名，不要想着能很快见效，你得不断练不断练，困之免行，困住了熬过去，再困住再熬过去，做任何事情都有极困难的时候，能挺过去的便是好汉。他说，天下之智拙能胜天下之智巧。成功可能就是一万次的千锤百炼之后，第一万零一次的举重若轻。所以大道至简，道理好像真的都是简单跟朴素的，但是往往最简单的也最难，因为你要克服自己内在的那种惰性，克服自己的焦躁，还得要耐得住寂寞，就像是龟兔赛跑一样的，不能争一时之短长。即便那些人已经跑得没有踪影了，你也只能一步一步的扎扎实实的去往前走，因为我们要的是厚积薄发。我前几年也是很焦躁，然后也是总觉得自己太慢了，要快一点，每天想的也是怎么样能够走捷径，但是你就会发现再怎么走真的都没有用，就是你越去追逐那个风口，你越去想要走捷径，你的内在越慌越不稳，然后走的越是烈烈切切的。即便你能够享受到一时风光一时红利，但是那个风口一过立马打回原形。所以那句话真的很经典，文以拙见，道以拙成，一拙字有无限意味。我们去看那些武侠高手，他们修炼内功从来就是十年八年起步，哪里是争一日之功一时之功呢？所以道德经里说，大巧若拙，咱宁愿做一个笨一点的人，下笨功夫，虽然笨但是真诚扎实有效。老天爱笨小孩。